台湾在过去一方面就是外患，是就是大量的热钱清洗，一方面就是内乱，就是我们自己的政府搞不清楚我们要做什么事情，所以像您刚刚说这个情况其实蛮危险的。对，因为这些热钱它停泊在这个地方，它为了套利，这个套利呢，如果有一天他发现呢套够了，对，或者别的国家利率也升起来了，他就要班师回朝。如果80%外汇存底是这样的话，就表示呢，台湾有好几兆的资金可能快速就消失掉了。对，这种情况其实对一个国家来说呢，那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，因为当这个潮水涨的时候，对，你涨到像天一样高，对，潮水一退，对，你就重重的摔在地上。我不知道这个时候什么时候会来，但是呢，这个时间呢可能快了。因为最近我看美国两个很有意思，耶伦讲说啊，有生之年他再也看不到金融海啸，你跟麦嘉华说一定会看到，他们两个现在针锋相对啊。先不要说金融海啸了，就是在目前这个情况呢，因为当初你往外撒钱，对，大幅度降低利率的时候呢，这个市场是被扭曲的，对。但这个扭曲呢，是大家比较喜欢的扭曲，就是它造成了泡沫，对，让大家的这个股价升高了，房价升高了，所以大家都蛮高兴的。可是这种事情呢，它既然这个太阳会升起，就一定会落下，对，所以它一定要落下。为什么要落下呢？因为这个世界一定要回到正常轨道去，过去是不正常的。当它回到正常轨道的时候呢，它所经历的这个过程呢，就像我们电影里面一样，就是你本来是往前走的，你现在突然开始让反转，完全一样，就是他要把这个过程反转回来，就是当初你得到多少快乐，对，今天就要受到多少痛苦，要付出多少代价，对，所以现在你看到情况就是，股票市场的泡沫要破，房产市场的泡沫要破，而这两个一起破的时候呢，全球经济会萎缩，因为流动性不够了，所以我会看到一个不能说是金融海啸了，它应该是一个正常的。经济要回转到原来轨道，必须要经过的一个阵痛过程。对，这个阵痛过程呢，可能是蛮痛苦的。好，而台湾如果在这里面呢，我们被热钱侵入的这个程度，如果是非常高的话，那台湾这个阵痛呢，可能会比别的国家还严重。我们现在热钱进入全世界，如果比重来讲，台湾是最高的了。那这个其实我们等于把未来建立在一个非常高度不确定的状态。